你知道小新有多少个奇怪的闹钟吗？我是大本军团的大本将军。我是大本。你这个贪睡的小鬼，到底要不要起来啊？这天下午，美伢带着小葵出去买东西，正巧在拐角处遇到了马铃薯，于是美伢让小新帮她拎点东西。听闻小新脸上满脸的不情愿，随后小新谎称身后有帅哥，果然美伢就中了马铃薯的圈套。等她反应过来时，小新已经跑掉了。可没过一会，小新居然又折返回来，并主动认错，还要帮妈妈拿东西。就在美伢疑惑之时，娜娜姐姐就经过这里。你好啊，娜娜姐姐。哎呀，小新，你帮妈妈提东西啊，很了不起哦。哪里？这是我应该做的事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啊！之后，娜娜姐姐拿出一件运动服，原来最近早上她都去马屁公园跑步锻炼，所以才特地去买了运动服。随后，娜娜姐姐便跟他们道别。而小新为了明天能跟娜娜姐姐相遇，也决定从今天开始每天早起去公园跑步。我一定要开始慢跑，我说了就一定会做到，就是这样吧。我走了，妈妈。哎，等等，帮我提东西啊！臭小子，逃的倒是挺快的嘛。等到晚上9点的时候，小新设置了6点的闹钟，一想到明天跑步的时候跟娜娜姐姐不期而遇，两人还能一起手牵手绕着公园展开浪漫的跑步，小新就按耐不住内心的激动，拽起小葵的玩具熊就在家里转圈圈。随后得知小新从今天开始要进行慢跑，广志觉得虽然动机不纯，但是能运动锻炼也算是好事。之后小葵一脸嫌弃的拿走玩具熊。好了，我从明天起每天都要早起，你们都不要吵我。是谁吵谁了？伤脑筋，眼睛睁得比谁都大。于是等到第二天早上，小新疲惫的起床，并挨个关掉吵闹的闹钟，于是便出现了开头的一幕。之后在美伢的提醒下，小新连忙起床洗了个热水澡，然后用吹风机梳了个帅气的发型。看到自己亮晶晶的大白牙，小新非常满意。接着小新换上一件帅气的运动服，然后便离开公寓前往马屁公园跟娜娜姐姐相遇。很快小新就来到公园门口，然而等了半天却没看到娜娜姐姐的身影。这时远处有个人影逐渐靠近，可看到这个人的身材这么魁梧，小新还以为娜娜姐姐长胖了，结果等来人一靠近，才发现对方是小忍。哇，鬼啊！原来是小新啊！之后从小忍口中得知，原来娜娜姐姐早上起不来，所以今天就没有来跑步。此时看到小新这么失望，小忍便拽起小新，绕着公园跑上10公里。广志只是带着小新去吃拉面，怎料他去上厕所的功夫，这小子居然给他点了个超大分的拉面。来喽，味增挑战拉面久等喽！小心！周末的这天，广志看到附近新开了一家拉面屋，本来美伢并不感兴趣，但得知拿券不仅可以打折，而且前200名顾客还能获得一份免费的饺子，美伢便打算中午去尝尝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份挑战拉面引起他们的注意，只要30分钟内吃完这碗面，不仅免单，还能获得奖金1万块钱。我来吃吃看挑战拉面好了。绝对不行！于是等到中午的时候，一家人便来到拉面屋。可不巧的是，这里已经有很多人在排队。按照这个架势，美伢认为还要排1个多小时，于是她便打算去买一本杂志打发时间。可刚伸手问广志要钱，广志却表示他并没有带钱包出门，因为现在月底，他身上根本没有闲钱。无奈之下，美伢让广志在这里排队，他回家去拿钱包。可美伢前脚刚走，小新瞬间猜到老爸的心思，他是故意不带钱包，想让美伢请客。对了，其实爸爸我是想要挑战大分量的拉面，所以才没有带钱出来的。没有钱的话呢，为了免费，就算讨厌也只好全部吃完，这是背水一战啊！哦，爸爸好帅啊！可此时小新发现美伢走得太匆忙，居然忘记带上家里的钥匙，于是广志让小新带钥匙去追妈妈。与此同时，美伢跑到半路也想起自己没有带钥匙过来，随即美伢抄小路回去，殊不知她刚离开，小新就从她大路那边经过。很快小新率先赶到家里，不过家里都翻遍了，却并没有找到美伢的钱包。但好在小新找到了广志的钱包，而且刚出门口正好碰见了妈妈。拿去钱包，这个不是爸爸的吗？我看看哦。啊，够我们吃了。妈妈，你今天把钱包藏到哪去了？在鞋柜里。是放在那里哦。随后美伢让小新带着钱包先去店里，而此时在店门口这边，店员告诉广志，今天他是免费饺子的最后一位客人，
就在广志不知如何是好时，小新终于带着钱包赶到店里。于是广志和小新先到店里占位置，广志让小新帮他点1份拉面，自己去上个洗手间。我爸爸要味噌的挑战拉面哦！来一碗味噌挑战拉面。之后广志刚坐下来，小新的酱油拉面就送上餐桌。广志看着肚子也饿了，殊不知就在这时，2个店员端着超大分的挑战拉面，并且摆在他的面前。得知小新居然点了这个，广志恨不得当场撕了这颗马铃薯。此时美伢正好赶到店里，结果看到广志正狼狈地吃着拉面。已经过了10分钟了。爸爸加油！爸爸加油！爸爸加油！早死了！爸爸加油！爸爸加油！最终广志并没有挑战成功，而且还付了5000块的面钱。这是我们特地准备的一点小心意，请收下。啊，好可爱的小熊啊！等等，这鼻子的纽扣，还有整体的线条。学长，为什么鼻子要用纽扣做呢？这样做很可爱，不是吗？你的脸一点也不像会说这种话的人哦，学长。这我倒是无法反驳。他说话笨拙，个性很朴实，我可以感受到制作这个的人很用心，真的很谢谢你。不客气。也帮我谢谢那位可怕的老师。没想到园长老大年轻的时候还有这么一段甜蜜的回忆。就在不久之前，部长找到广志和川口谈话，因为下一个星期他们要去拜访一个大客户，听说对方很喜欢编织娃娃，部长提议买一只大的编织娃娃送给对方，但广志觉得既然要表达诚意，还是应该亲手编织最好。于是广志接下编织娃娃的任务，还买了一套编织工具到家里。美伢认为广志应该办不到，但广志觉得还有1个星期的时间，做一个小娃娃应该问题不大。不过等他看了说明书，才发现这是相当复杂的工程。首先把毛线绕在手指，然后这样拿住，接着把钩针从圈圈里穿过，把线勾出来，接着继续细针。好痛！手指抽筋了。由于小新总在一旁捣乱，小葵也在扯毛线玩耍，广志便打算明天再接着研究。第2天早上，园长老大来家里送联络簿，得知广志在学编织娃娃。园长听到之后非常兴奋，原来老大读大学的时候是编制社团的团长。是手枪造型的娃娃吗？是小熊或小猫的啦。于是园长表示他可以教广志编织，但是他要提前做好准备，因为他是非常严格的人。之后园长教给广志基础的编织技巧，广志的技术也突飞猛进。往后的日子里，园长每天都会过来教广志编织娃娃。就这样坚持了几天，广志手中的编织娃娃已经初具雏形，而且他发现当他全身心地投入编织的过程中时，感觉内心也会变得很平静。于是广志无论到哪里都会随身携带编织手带，即便在坐车的过程中，他也丝毫不敢怠慢。就这样坚持了几天，小熊的身体已经做完了，接下来只要做好耳朵以及手脚，这个娃娃就完成了。我真的能赶在明天做完吗？最重要的是，绝对不要放弃。是。于是这个夜晚，广志在园长的陪同下熬了个通宵。虽然做完了小熊娃娃，但广志发现鼻子的部分他还没来得及做。此时园长让他不必着急，接着拿出了一个纽扣，让广志用这个来代替小熊的鼻子。随后部长带着广志他们来到了客户家中拜访，而且还将娃娃送给了对方。不曾想这位女士却发现这个编织的手法让人很熟悉，打听之后才得知，原来她曾经是园长年轻时候的学妹。看着这么用心的娃娃，客户内心非常感动，同时也感谢了广志和园长2人的付出。这是广志最悲催的一天，因为蛀牙没有及时看牙医，广志的脸肿成了猪头，就连最爱的牛排都吃不下。亏我趁大拍卖特别买了牛肉回来，哎呀，可惜你不能吃，亏我买了这么多。我明天就去看牙医总行了吧？可是你肿成这样，根本就没有办法吃肉嘛。这天中午，广志正愁午餐要吃什么好的时候，由美突然温柔地跑过来。原来为了让广志吃得更健康，由美特地为广志做了爱心便当。之后由美还要喂广志吃。一开始广志还有些不好意思，但还是抵不住诱惑。然而下一秒却画风突变，由美突然变成了美伢，还强制他吃石头。吃东西的时候要多咬咬，对健康是很有益处的。随着一声尖叫，广志从梦中惊醒。一开始广志还以为是小新的恶作剧，然而今天小新并没有胡闹，
这时他发现右边的牙齿隐隐作痛，于是广志便到洗手间查看情况。原来是以前的蛀牙开始恶化，就连现在简单的刷牙都痛得受不了。这时小新注意到广志的表情不太对劲，于是询问广志是不是有蛀牙。听闻广志连忙否认，不是的话就好。如果是蛀牙的话，爸爸就要去看你最讨厌的牙医，把那些坏掉的牙齿全部拔掉才行。你不要弄那种声音，我最受不了了。由于牙痛得很厉害，广志早餐也吃不下去。此时美牙准备出去买东西，看到这一幕，美牙还以为广志工作太累的缘故，于是叮嘱小新留在家里好好照顾广志。之后为了让广志打起精神来，小新陪广志一起看动感超人。然而这一集动感超人却被一个牙医怪人抓到，而且还要强制拔掉他的蛀牙。看到这一幕，广志实在受不了了，于是他连忙离开客厅，打算在2楼冰敷一下，睡个午觉。而就在这时，小新还是跑到2楼来，因为实在很担心广志的身体状况，小新打算跳个舞给他打气。不要再跳舞了！啊！你怎么这么任性呢？我可没有教育出像你这样的爸爸。拜托你小心，今天就饶了我吧。小新认为广志没精神，肯定是没吃早餐的关系，于是小新拿了许多零食过来。然而这小子拿的都是硬邦邦的东西，广志表示他想吃点清淡一些的东西，好比布丁之类的。布丁？爸爸真是小孩子。于是小新便献上自己准备要吃的布丁。等吃完了布丁，父子俩便在2楼睡了过去。这时小新发现外面下大雨了，于是便叫广志起床收衣服。眼见广志一直没有反应，小新直接贴脸开大。爸爸！被小新这么一折腾，广志的脸肿成了猪头，晚餐烤牛排也吃不下，只能喝着稀饭，眼巴巴看着母子俩吃美食。爸爸。